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是101岁国医大师的忠告：老了以后不想生病，就千万别吃以下这3种食物。人到老年时不比年轻时候的身体了，身体的各种机能都会变差。101岁的易大师曾忠告大家，老了后如果不想生病，就算再有钱，这3种食物也别再吃了。65岁的李大爷刚退休几年，拿着当地平均工资水平线以上的退休金，准备安逸地过接下来的养老生活。没想到前几天突发心梗，被邻居发现之后送到了医院。那好端端的李大爷怎么会突然就发生心肌梗塞呢？医生询问起李大爷日常的饮食习惯后，发现了事情的端倪。李大爷的老伴说，他平时就爱吃动物内脏，还美其名曰可以补铁。医生听后说，李大爷本来就有高血脂，需要吃药控制，如果还长期吃动物内脏，反而会导致血管硬化，造成不良的后果。这也是为什么要劝告所有上了60岁以后的老年人，不要因为一时口舌食欲，忽略了身体的健康问题。上了年纪之后，这3种食物最好要少吃。这3种食物要少吃。第一就是动物内脏。动物内脏是在中老年男性的餐桌上较为常见，做法也十分的多样，比如爆炒猪肝、六肝尖、毛血旺等等。这些食物拿来下酒极为合适，所以也深得男性的喜爱。有不少人喜欢味道的同时，还认为多吃内脏能够补铁补维生素，所以更加的不加以节制。研究证明，动物内脏里面确实含有多种的维生素，人们日常可以适当的吃一些，用来补充体内的微量元素。但是如果长期大量的吃动物内脏，就会产生一些问题。根据资料显示，鸡杂、猪肝、肥肠等内脏食品都属于高胆固醇的食品。对于上了年纪的老年人来说，高胆固醇食物容易加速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，尤其本身就有高血脂、高血压以及心脑血管基础病的老年人，更是要谨慎的摄入过多的动物内脏。大多数心脑血管疾病的人是因为人体内的血液中甘油三酯代谢异常，从而就会增加血液的粘稠度，引起血管堵塞。血管一旦堵塞且没有得到有效的疏解，长期就会导致各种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，严重时会危及生命。2. 高能量高糖食物。吃甜食可以让人快乐，很多老年人也十分的喜爱吃甜食。其中一个较为重要的原因就是小时候物质匮乏，现在糖果甜品的门槛降低很多，所以老人们吃起来容易不加限制。甜食吃多了，首先影响的就是口腔的卫生，导致牙菌斑增多。再像老年人牙龈退缩，容易暴露牙根，就更容易的形成龋齿。如果没有注意治疗，会引发牙齿松动，最后只能拔除。除此之外，吃多了甜食还容易引起血糖升高，诱发餐后胰岛素分泌。虽然吃甜食不是直接导致糖尿病的原因，但长期吃就会逐渐的诱发胰岛素抵抗形成，这是糖尿病发生的基础。除此之外，身体内糖分堆积过多，还会影响胃肠的吸收，降低食欲，耽误正常食物摄入，导致营养吸收不均衡，而且还容易引发肥胖、血脂、血糖等的问题。除了甜食之外，高热量的食物也不宜多吃。很多老年人酷爱吃肥肉、五花肉，肥肉里面有比较多的饱和脂肪酸。如果每天都吃肥肉，那么大量的饱和脂肪酸就会进入到体内，增加血液的浓度，进一步产生组织损伤和炎症的反应。除此之外，饱和脂肪酸还会导致肥胖，进而引发心脑血管方面的疾病。3. 腌制食品。泡菜、咸菜类的腌制食品是中国人的一类美食，在中国也有十分悠久的传统，很多中国家庭都有泡菜坛子，平时喜欢买些蔬菜来腌制。对于老年人来说，腌制食品更是餐桌上必不可少的东西，因为他们经历过物质匮乏的时代，
对于腌菜这种可以长期存储的食物十分的追崇，这也养成了常吃腌制食品的习惯。众所周知，腌制食品时最重要的就是多放盐。老年人吃盐多就容易造成钠水潴留在体内，液体过多之后就会对血管壁形成较大的压力，从而对肾脏、心血管等的多种的器官造成过重的负担，容易引发高血压等的疾病。所以高血压基础病的人常常被医生禁止吃盐多的食物。不仅如此，腌制食物中含有过多的草酸，会对老年人脆弱的肠胃造成二次伤害，导致胃溃疡、胃炎甚至胃癌等的疾病。且腌制品中的草酸和钙易结合，在体内难以消化，最终在肠道内变成草酸钙，沉积在泌尿系统里，就会形成尿结石。以上这些食物，老年人尽量少吃，最好不吃，多吃以下这些有助于身体健康的食物。这些食物有助于身体健康。1. 鱼肉以及鸡鸭肉。根据研究表明，人年纪大了以后，对于营养吸收的能力也下降。一般中老年人每天需要800毫克左右的钙，老年人则需要1000到1200毫克的钙。但老年人并不注重钙的补充，因此大多数老年人普遍缺钙以及蛋白质。除了一些钙类的保健品之外，就是从日常饮食里获取这些物质。不让老人多吃肥肉，并不代表不能吃肉。鸡鸭鱼类肉里面含有丰富的蛋白质，老年人适量的多吃，可以从中补充身体所需要的脂肪和蛋白质，同时也满足了代谢需求。这几种肉类应当搭配着吃。老年人肠胃不如年轻人好，消化能力有所下降，鱼肉相对比较细软，不会造成较大的负担，更适合肠胃不好的老年人。2. 蔬菜。新鲜蔬菜里不仅含有十分丰富的维生素，还有不少抗氧化物质，可以降低人体的高热量摄入，从而延缓衰老。根据资料显示，日本长寿岛冲绳的日常食物中，热量仅仅是美国套餐的1/5。各种蔬菜中的营养物质可以促进健康，其纤维素成分也可以有效地降低老年人便秘的困扰，使其减少大便的时间，缓解排便的压力。不同蔬菜含有的营养物质不同，比如山药、杏皮还有补气的作用，可以调节老年人肠胃的问题，祛湿养脾，很受老年人的喜爱。要想提高免疫力，可以吃一点红薯，因为红薯里面有非常丰富的贝塔胡萝卜素，可以帮助抵抗外来的病菌侵害。菠菜则有疏肝养血的功效，菠菜颜色较深，是因为它含有丰富的铁元素。老年人多吃菠菜可以补充铁，以便生成血红蛋白。不过菠菜里面含有一定的草酸，在食用之前我们应该把它焯一下水再吃，减少草酸的含量。3. 食用牛奶。跟欧美国家的老年相比，中国老年人普遍没有喝牛奶的习惯，一是因为从小就没有养成习惯，二是因为亚洲人乳糖不耐受的特征。但是牛奶中拥有非常丰富的蛋白质以及钙，这两者对于老年人来说都是十分珍贵的营养物质。且在众多的食物中，牛奶的蛋白质相对比较容易被人体吸收和利用，所以还是建议老年人多喝牛奶。如果乳糖不耐受，可以喝一些舒化奶，除了可以增加钙吸收，牛奶还有一定的降血压的效果。如果吃多了盐，会导致血压升高，主要是因为盐里面含有钠，而牛奶中的蛋白质有一定清除血清中钠离子的功效。蕴含的钙也可以尽快的将钠通过排尿排出身体。老年人多喝牛奶可以减少钠离子潴留引起的高血压，有助于降低血管硬化的风险。老年人注意养生，除了吃什么需要注意之外，怎么吃也是格外重要的。老年人一定要养成一个正确的饮食习惯。老话说病从口入，其实是在强调饮食对于人们健康的重要性，尤其是免疫力下降的老年人，在吃这件事上更需要注意，合理科学的摄入食物才是健康养生长久之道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内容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就请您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个留言和点赞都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
也非常欢迎您到评论区分享您的生活经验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